用行摄 APP 软体程式来辨识这个植物，拍照叶子、花草，拍照叶子花，很快就知道了。啊，银合欢呐！啊，这原来叫银合欢哦。哦，原来这个植物叫银合欢哦，还可以这样拉过来看哦。产前啊，田荆，产前啊，这很像吗？很像啊！到底这个是产前啊？这不可能是合欢嘛？这应该不是银合欢嘛？这应该是所谓的产前啊！哦，这个了，是这个产前啊。它有好几种让你选择了。哦，原来应该是产前啊。产前木树沙大旺。